来韩国江原道哦，这树上全部冰呢。好来，我吃一口冰给你看，好好吃哦。好，有了有了。好来，好了，看哦，江原这个道通通都是下雪，你看雪，满树都是雪哈。还要看哦，这个像蛋糕一样，这个来吃才过瘾啊！忘记带那个蜂蜜来啦。哦，好了，下次带蜂蜜来。嗯，哦，太冷，好好吃。嗯，太冷太冷。好。好了好了，好美哦，不想来，走下去了下去了，好吧，下去了，它整片都这样子啊。哦，碎，哇，这个哈，哇，我们太少机会玩这样子了。哇，这次来这边玩得很过瘾哈。哎呦，这样子真的是，哇！哦，这一，哇，走啊！嗯，哇，这个像圣诞树一样啊，对吧？哎，我这要停下来拍照哎，我要照相。好，哇，哦，这个上面怎么那么漂亮？这个是人间仙境，会看这样路更漂亮，下雪的地方，这样大景更漂亮。嗯，哦，我们这个雪一面下雪一面露营，一面逛。哦，这个好像什么草，哦，得这样子哈，哦。哎，这个矮矮的树，都这样子，车子，好，哦，哈哈，整个车子被雪盖掉了。哦，故意的。对，真的哈，整个都盖掉了，车号没盖掉而已。动它吗？哦，不要。哦，漂亮哦。好。你看这边，哇，居高临下，漂亮。嗯。哦哇。看哦。这个很漂亮。好。可以动它吗？啊。可以动。好啊，你试试看。去底下站起来，你去蹲下去站起来。蹲下去，钻进去里面撑起来，进去，蹲下去，进去，蹲下去，走进去，可以，走进去，不然从这边呢？哎，桂华，你那边我看不到，你去那边干嘛呢？就你这边呢？蹲不下去。可以了，怎么不可以呢？蹲下去没？好，我们从那边进去，蹲下去，然后钻出来，站起来，钻出来。可以把它掀起来吗？可以的。就是要你掀起的意思没？都没穿得出来，走出来，走出来，走出来，破坏专家。怎样？好不过瘾。哦好。哎，我要录那个小棵那个树，不是那个树枝上面帘子很多的。过瘾。过瘾。他们从这边上来啊。不要下去，我不好意思。
好，好，好，倒回去好了啦。来，换你进去。好的，你在爱胜，我没有。你这边。好，这我看一下，都没有断，回去再剪。可以关掉再。好了，再一次啊，录影可以。好了，好了，等我一下。好了，可以。好。来哟！哦，来哟，这么多。哎呦，摇看会不会下来？哇塞，很重哎，很重哎，难怪说树枝会断掉哦。上面还有，继续玩。哦，很重哦。哦，我们俩对吧？继续。哦，哇，呵呵，哇，这边，啊，这边。哦，我们帮他解决。负担太重了。负担太重了。一下，继续玩。哦，一下，这里了。哦。这个，哇，这个我这样进来里面，我看看里面怎样哈。哎呦哇！还在哦。再继续摇，玩雪哦。哇，好过瘾的雪。啊，右边也摇一下，好多份。哇，雪越下越大。好了，它不下来哦。哎，好了。啊，冬季恋歌。来，冬季恋歌哈。哦，雪。哎呀。好。这应该找多一点人来演，好不好？好。哎呀，一直飘雪。哦。下雨大了。这个不会停哦。对。越下越大了。哎呀，这样也好了。这样没办法上去那个发王山也好了。哦。对啊。我要进来哦。不要滑下去哦。哎，不要了。我要躺下来睡觉哦。呀，没啊。哈哈，那个脚伸直。我要躺下。好。喝雪。好来。好疯哦。来。来。哎呀。躺下了。舒服。完全下雪，舒服。哦，越下越大。哇，那好，你看这个屋顶上一直下来的，都这样子，哦，哇，哎，难得呢哈，被我们遇到，好漂亮，哇，你看，好。棒啊！哇！这个真的哈，难怪说合欢山要绑铁链，要绑铁链。要一直走，有时候翻过来就好了。哦。哎，我想要在这边照一张相。照相。这里。哦，可以啊。照相，他是脸黑黑的。我看一下角度呢。啊，拖过去。不行，越雪在这。啊，没关系啊。不是哦，看这样子这样子比较好。电池没电了。
我的袜子开始融掉了，湿湿了。有滑进去的吗？应该是吧。应该还好吧。没关系了。我的完全没进去嘞。我的有。奇怪，裤子盖着怎么还会进去？对啊，从这里啊。那你下来接一个。哎，要不要从那边下？要走了，会很难走吗？我路到那边大概就没有电了。好，没关系，跟路吧。对啊。跟路吧。来，下去就。哎，快一点。哦。带2只手。哎呦！哎呦，下来哟！哦。哦，这原来是，椅子嘛，桌子嘛，哦，快呀，快呀，走下去啊！哦，你看那个树干，树枝上面一层一层，每一个树干下面都这样子，都是雪哈，全部粘着。哦，好了，下去了。这个阶梯啊，走好哦。手搬着那个外面啊，手背伸出去，搬着走啊，好走吗？不用哈。走，不会滑就好。我是怕说会滑了，一滑下去就麻烦了。滑雪都摔了，还怕这个吗？不会哈，它缆车有人坐下来吗？有啊，哦没有，都是上去。只可以上，不可以下是吧？下都滑得下啦。哦。谁还会那个坐下？用手套上去蛮有刺的。这样一个停车场都这样子喽。
这雪下得很大呢，非常的大。那停车场淹掉了，对不对？整个被雪淹掉了。